我相信很多车主都遇到过这种现象，汽车在正常直线行驶的时候没有任何问题，但是在转弯打死方向行驶的时候，这个轮胎这里就会传来异响声。像我们转弯打死方向行驶，只要轮胎这里传来异响声，肯定就是球轮发出来的。我们可以看到这个是变速箱，然后这个是内球轮，内球轮这里连接的这一根就是半轴，然后这个就是外球轮。汽车正常行驶的时候，就是靠这个变速箱工作，然后传动这一根半轴，再来带动这个轮胎转动，来达到前进与后退。现在我转动轮胎属于一个直线行驶的状态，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外球轮还有里面这个内球轮，它这里都会跟着转动。这个内球轮和外球轮它这个结构基本上差不多，都是外面这里一个防尘罩，防尘罩里面就充满了黄油，然后球轮里面就有一颗一颗的滚珠，滚珠在转动的时候，这个润滑油也就是黄油就起到一个润滑滚珠的作用。我们可以看到汽车不管是直行还是打死方向行驶，它这个内球轮这里始终是朝一个方向转动，因为这个内球轮始终朝一个方向转动，所以它转向的幅度就不大，这个防尘罩就没那么容易坏。另外里面的滚珠它受力比较均匀，所以这个发出异响的声音几率很小。我们再来看一下外球轮这里，汽车直线行驶的时候，可以看到它转向的这个方向和频率幅度跟这个内球轮结构原理差不多，所以在直线行驶的时候，它发出异响的声音也就比较小。现在我们就打死方向来看一下，然后转动轮胎，这种情况下就属于转弯行驶了。为什么外面这个球轮防尘罩比内球轮防尘罩容易坏？是因为外面球轮我们打死方向的时候，它这个防尘罩就会拉长，时间长了防尘罩老化，这个就会容易开裂，开裂的话里面这个润滑油就会漏出来，这样子就会加快球轮的磨损，所以容易发出异响。另外一个外球轮在打死方向的时候，可以看到它这个转向幅度相当大，转向幅度相当大的同时，里面这个滚珠就会受力不均匀，加上外面防尘罩如果坏掉了，里面缺油，所以就会加快里面的磨损，所以在打死方向的时候就会容易发出异响。说通俗一点，为什么直行的时候不响，打死方向响？是因为直行它里面的滚珠受力稍微均匀一些，如果不是相当严重，它有的时候发出来的异响声听不到。但是打死方向它里面的滚珠就受力不均匀了，所以就会容易发出异响。如果大家想了解更多关于汽车底盘异响的问题，可以关注我的微信公众号小熊说汽车，然后发送关键词底盘异响，就会推送其他更多关于其他底盘异响的视频。